夫妻关系，对，我们总不能搞离婚嘛，就中美关系总不能搞脱钩嘛。这个，但是，15年到今天，现在就是有人在搞这个破坏。这个搞破坏的人呢，日积月累啊，到了这个地步啊，这个坏事一个积累也到了，这个《台湾关系法》呀，要到了这个今天，提出《台湾政策法》来，这个也叫做自作自受。美国也是自作自受，到了这个程，他到了这个程度，一个是最重要的是什么呢？台湾台独和独台的两方面的挑唆，分离、对抗，制造矛盾。佩洛西访台的时候，一个前提，两个条件，一个是蔡英文的邀请，通过蔡美娟并且大笔金钱的贿赂，多年的邀请，而且最就是在这个今年年初这个年初啊，这特别的邀请，没有这个邀请，佩洛西不会来，因为这种情况下，佩洛西为了他作为一个民主的斗士，民主一个议长，他为了展示自己这么一个国际的中国这个，他曾经在中国六四运动八九民运的时候。搞过这个对中国这个民主运动保持一定的很深的一个成见，所以他一个是他来展示他自己的一个特性，美国人呢一个特点一大特点就是愿意就是牛仔精神，愿意呢做什么呢？一个人独闯天下独往独来的精神，这就是我说的佩洛西的特点。你看他在那个议会上当着特朗普的面就撕毁他那个国就叫国民那个国民这个叫国防这个叫国民报告书啊，那个白报告打白那个特朗普那个什么意思，当成不当一回事，这个就是藐这个心里就藐视特朗普。所以特朗普说他是个疯女人，这个话我们就不传这个话了。我们说这个美国的斗争，这个两党的政治，这个两党的斗争啊，就像，和台湾这个国民党和在野党和民进党呢有点类似，又以那个这个不择手段，但是呢。但是国民党在向，不是征服，不是克服台独，而是这么几十年的结果呢？而是和台独同流合污。这美国的民主党和共和党在反华的立场上，也不分党派，也同流合污。这是好像政党政治啊，世界上这个政党政治都有这么一个规律，就是爱搞这个仇恨。宣扬仇恨，制造矛盾，特别是对待那个反这个崛起啊、反华啊这个立场上来讲，更是如此。我今天呢，不是在这里呢谈那个这个党的建设和国家的政策，而我澄清了，在这么十多年15年，在美国这个生活。学习还有交流这个过程当中啊，我悟出了很多，学到了很多东西，学到很多就是在大陆学不到的，就是当事者迷，旁观者清。比如说对中华民国这个概念，对一个中国的概念，这回顾对2758决议和联合国宪章的概念，我的观点呢就和党中央不一样。我觉得，对吧？我们是对待台湾问题上，在这是有误区的，是有陷阱的。一个中国的原则是有片面认知的不协调的地方。我多次十几年来啊，每一年年年月月人相似，就是在不断的在反馈这个信息。但是我一天天老了。但是中国对待台湾问题的政策，
合并什么一国两制的这个陷阱，啊，这个错误一直没有变，一直认识没有从根本上认识纠正过来，就形而上学的错误，这个是我作为共产党员来讲，啊，对党是这个，啊，一个党一个民族如果总是这么样形而上学的抱着形而上学的观点，啊，在对待一个中国的原则，啊，他就会亡党亡国的。就是邓小平说的话，我觉得我有同感。嗯，我们这个现在来讲呢，啊，就是不能够解决这个问题，啊，它解决台湾问题的本身就是政府的问题，政府出问题，这是李冰说的。如果政府不能解决问题，政府本身就是问题。我同意这个问题，就是我们这个台湾问题到这个今天这个地步，啊，没有解决。台独也好，独台也好，美国在台湾政策法也好，但是关键问题是我们就叫什么反求诸己。中国人这个讲的儒家的就是仁者如社，社会中法治在于我们自己的，啊，在于我们自己心里我们的政策，啊，存亡在所任，啊，这个安邦在所策。我们的一国两制、和平统一的政策不对，这个邓小平提出那个邓六条不对，啊，这个基本上都不对。那六条基本上除了第一条，这个追求国家的核心是国家统一以外，其他的都不对。什么台湾人治理台湾呢？不派人就去台湾呢？这都不对。这个完全就是一个封建隔绝。发展之权，操之在手，啊，操之在我则存，啊，操之在台，操之在敌则亡。这个现在到了这个地步，就是因为我们的政策导原因。我们今天啊，看那个台湾啊，那个现在美国出了这个，到了这个叫做物极必反，也是他在这个东西量变的积累，台湾关系啊，中美之间冷战矛盾也好，这个新二那个围堵也好，他这个围堵政策呢，啊，走到了今天这个程度，叫脱钩，要全面开战，要接近战争边缘，这是美国一个决策者的一个思想的方法一个陷入了一个陷阱。这个陷阱啊，我们用一个中国的一个历史故事。就是大禹治水，大禹的父亲叫鲧，就是用围堵的方法来治水。那么美国的政策，一系列对华政策都是用围堵的政策，而我提出来的政策就是大禹的政策，叫疏导的政策，啊，就是按照法律，按照联合国宪章来疏导这个中国党、中国人民、中国政府，啊，来认识台湾问题的这个客观性，它的真理性，它的科学性在哪里？它的辩证统一性，啊，这个叫完全否定中华民国，啊，这个就是否定了我们自己。我们自己本身就是中华民国，但是我们自己中华人民共和国自始至终不认识到自己就是中华民国的人，啊，就是孙中山的学生。这一点呢，我在前面的论述当中已经不多次提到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1758号决议就是承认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联合国宪章23条，中华民国是中国注册的联合国的国民。很多人到现在为止认为是我们这样的观点是反动的，啊，是荒唐的。中华民国早就不存在了，我们为什么还在替中华民国在出什么本？这个亡魂在那个招魂，啊，这个是不懂的法律啊，叫无知者无畏。中华民国始终没有灭亡嘛，中华民国就是一个共和国的国号，中国的国号，它的固有领土，它的版图，版图就包括那个新疆那个到了一直到俄罗斯那个境内，叫贝加尔湖啊，海参崴，这些都是中华民国的国土，啊，我们承认它啊，这个就叫做我们就是中国人，中华民国，那些都是中华民国。这个是历史问题，第一个问题是我们没有实力，我们现在的实力还是有限的，
们不能够解决，但是我们有实力可以解决台湾问题啊。台湾问题是中华民国内战留下的问题，不是国共内战，是中华民国内战 Civil War， 中华民国人打中华民国人，是国民党一党独，当时叫做世纪宪法，抗战之后想一党专政，党国体制，这个造成了这么一点。我们现在呢也叫党国体制，但是和国民党是不一样的。这个，我们现在这个党政国体制是由于联合国宪章2758决议，任命这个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台湾不是政府，台湾自称呢，从蒋经国退出这个联合国之后，还自称是中华民国政府，这个就是，这个叫做，这个违约了，这个叫时效性已经作废了，他已经没有这个要叫做原来的法律的保护，没有联合国这个法律的保护，台湾这个当局还是个政府，他就是一个地方的一个省，第一个省政府就 province， province。这个就是一个省呢，省就是一个被征，英文的单词叫被征服的地方。这一个开罗宣言呢，就宣告了两个地方，两个事情。我们看出来，一个宣告了中国就叫中华民国，第二个宣布台湾归属于中华民国。我们这个问题没搞清楚，开罗宣言我们提开罗宣言，提二七五八决，但是关键点上我们掉链子了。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国家主席、中国共产党主席、军委主席掉链子了，这个问题是一个严肃的政治问题、概念问题、认识问题、法律问题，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主席就是中华民国的这个就是说最高领导人 President Republic of China， 而不是蔡英文。蔡英文他是一个省，一个 Province 一个什么 Director。就是第二个，三个，一个县，一个县长，一个省长，一个 director， 一个就是一个地方领导人。所以呢，这个是我们的认知不到位，所以呢，认知的概念不统一呢，就导致我们我们的决策犹豫不当，犹豫不决，决策呢当断不断，反受其乱。那么现在有了改正错误的机会来了，因为什么呢？是敌人逼着我们共产党去改正毛泽东的错误，改正邓小平的错误，认知错误，改正江泽民还有这个什么这个习近平，昨日之事今日之非。我们通过我们现在了解台湾关系法、台湾关系法、台湾政策法，了解中华人民共和国制定的这个一个中国的那个白皮书，原则的白皮书，台湾问题的白皮书，我们认知了中国在解决台湾问题上的和联合国宪章和联合国2758决议和中华民国的法律保留法存在的认知的落差，这个一念之差，解明道全。如果大家都能认知了那就这个问题就和平解决了。大家认知不了，那就用军事手段来解来的。所以我们必须有两手准备，一手呢，就是法律上的认知，纠正我们的错误，认知错误。另外一种呢，我们要军事上要履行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中华民国的唯一合法政府，人民解放军就要担负解放台湾这个历史责任，就是党指挥枪，党就应该发出这个解放台湾这个正义的呼声，起来，大家不要做这个形而上学的奴隶。要用我们这里鲜血呢捍卫这个政府，不是因为我们的武器什么到2027年、2037年，那什么是明日服明日这个种种这个投降派这个胡言乱语，包括我们的一些国台办的一些同志们，台研所的一些同志们，在认识上的模糊，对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这个概念认识不清，所以造成了很。这不但是造成个人的理解，造成全国人民的误解，而我们这个党呢，又是一个举国体制，你一个人错误，大家就一个党主席的一个认知不到，就影响了全国14亿人都认知不到这个缺点，认知不到这个盲区，认识不。
到这个中华民国的宪政，认识不到一个中国原则、三个原则的这个政治上偏离了这个中华民国这个就是中国这么一个宪政，所以问题是在我们本身，啊，叫做法律不如人，啊，法治不如人，啊，我们自己在综合这个适应这个全球化的综合素质上不如人。那当然我们的军事上我们存在一些问题，但军事不是一个主要问题，主要问题是认识，但是军事上是我们解决解放台湾一个必要条件，你战场上得不到的东西，啊，你谈判桌上是得不到的，就是你不解中国人民解放军不解放台湾，就会出现分治，就会出现封建割据，就会出现两个中国，就会出现这个也是必然的，而不是这个问题不是需要理论来解决，需要你用枪杆子，用你的自己的政治实力、军事实力来解决。同时，我们这个叫做既有枪杆子，又来我们在法律上就站得住脚。我们的权利是联合国啊大会、联合国安理会、联合国全世界人民授权给中国中华人民共和国政府的。之所以你没解放，是因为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国家主席没有认识到这个法律的职责，授权给你，你不去执行，你叫不作为，或者叫做失职，或者叫追究你这个责任，叫做罪。你要发表国庆节，你要发表什么罪己诏，就是自己做自我批评，这是共产党，中国共产党三大作风之一，理论脱离实际了，啊，自己犯了这个形而上学这个错误了。就我们的文档呢，当然不是你个人错，是整个全党的错误，啊，所以呢，我们要代表党，啊，以你个人身份，习近平，你要做一个自我批评，做一个在认知国家这个概念上应该做一个。今天是8月15中秋节，啊，我是讲这个高处不胜寒呐，对吧？就叫。不是八九问青天，我是问青天。我是这个月有阴晴阳缺，此事古难全。你在这个改革方面的建设不能够代替你，不能够掩盖你在台湾问题的认知不足的缺点，这是一码了一码的事情。我今天是一个非常正式的一个场合。我今天呢，不但要跟你讲，我今天还要做出一个托孤的，给我的女儿，给我的。今天我晚上呢，因为现在是下午，现在2点钟了，我要晚上给我女儿做一个我的临终交代，啊，我临终就是因为我呢75岁了，我父亲是76岁，啊，去世的，按照我这个遗传学来说呢，我也是应该到活到76岁。基本上就叫该寿终正寝了，啊，那个我还好，就是没有在这个啊，在上升这个阶段呢，我还在继续的在这个人生这个道路大器晚成嘛，还在继续上升，我还处于上升阶段，啊，所以说呢，我现在叫潜龙勿用啊，我是现在就是这个见龙在田，就是现在我显现出来。原来叫做潜龙，现在叫现龙，啊，现在就出现在，啊，在中国大陆，我是个潜龙，叫隐姓埋名，隐士，作为大隐隐于野，啊，小隐隐于野，大隐隐于朝，啊，我是作为一个隐于野的一个隐士，台湾中国那个隐士，那么现在呢，我在美国呢成了一个显示了，就开始啊出头露面了，抛头露面了，啊，大家都知道我是台湾人。大华府很多人，我参加过很多这个学会，我也发表过不同的一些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中华民国这个言论，啊，在这个北美这个33届这个北美这个三民主义大同盟当中呢，纪念图像啊，那个合影啊，大家都知道我这个观点呢有些另类，啊，另类不要紧，但是真理往往就在少数人手里的，啊，我今天谈论这个问题。我暴露我是一个中国共产党员，同时我也暴露我是美国的这个共和党员啊，这个，而且我暴露这个我是米歇尔奥巴马这个提名的总统的公民
啊，我暴露这个问题就是显现出来，就是啊，这个叫做显山露水，对显山露人怕出名猪怕壮，我不行，我这个问题现在是你做这个事情，你要向党交代，要向美国人民交代，要向中国人民交代，啊，我是中国人，我也是美国新美国华人，我也是美国，我的外婆是美国的华夏威夷人，就是我身上我有四分之一的血是 DNA 是美国人，所以我是作为一个新美国移民，我就是说我就是我安葬在美国，这个也是因为我女儿都在这里，我安葬大陆没有人去看我，对吧？我女儿我孙子都在这里啊，我的侄子孙孙都在这里啊，我这叫愚公移山，这叫愚公移山。我是西北大学的工程天马，这工呢就天下卫工，保卫的卫，成呢一成天下重，我是讲的诚心诚意讲真话，讲真话才能取信于民。秦大家都知道我这个呕心沥血啊，这个十五年也好，原来这个七十五年也好，大家都是讲的这个勤勤恳恳脚踏实地啊，全心全意的为人民服务，包括我父亲。我父亲就是这么一个讲究时间效率的人，而我们就是时间就是金钱，效率就是生命，人人有事管，事事有人管，这个口号的提出者，始作俑者，我就是这个厂的副厂长啊，我的厂长叫于德海，跟我也是一个叫也，他叫德海，比我还有德，我那个就缺德，缺了一个德的德字，我就变成个大海啊，我叫李大海，他叫于德海啊，于他就。有德有海啊，德这个德高望重，我呢是只是大海里的一滴水啊，就是说呢，所以说呢，这个就是一个我不愿意给别人留下一个把柄，就什么苟且专营啊，唯利是图，我放心，我即使在美国有这样的身份，我也不会从政。我父亲就告诉我叫务实自重。切勿从政，因为我知道政治这个舞台啊，我是没有我生存的空间。因为什么呢？这个商场已经让我吃了一个大苦头了。我这个在一个南巡讲话之后呢，为了这个响应这个邓小平这个市场经济啊，我就下海了。1993年呢下海，下海了之后呢。93年到，2000年啊，上海，就是2000年我就从水里冒出来了，我不再从商了。那个从商来讲，对于我来讲，这个七年之痒，1993年下海，七年之痒，我上海，遍体鳞伤，啊，几项投资失误，啊，但是也有收获，啊，经过这个不吃。一切不长一智啊！我留下了，在那里留下了啊，十多个案子，但是后来我就弥补这些案子，逐渐的，现在还剩下五个案子。这五个案子，我在有生之年我还是要追的，啊，包括这些贪官污吏啊，还有这个一个是湖南的，怀化的，一个是教委的案子，一个是这个我母亲的家乡啊，这个惠州的这个司法。和台商的勾结，怀化那里呢，是因为我父亲是原来在怀化洪江机械化学校，也就是中华民国第一陆军坦克学校，啊，因为我在那里有这么一段缘分，所以我愿意给他那里投个，给我父亲呢，啊，帮我了个这个后人之愿，啊，办个学校，啊，教育这个投资。我为什么今天我这么大的劲头，想要办学呢？就是我。一直在牢记啊，牢记的是呢，严复跟那个孙中山有个讲，1905年有个在伦敦会面的时候一个讲话，就是严复说呀，中国的未来啊，前途和命运啊，在于教育，这个是一针见血。孙中山说的什么呢？我觉得是要革命，就是要革掉。这个满清的帝制封建帝制的命啊，就是要搞民主啊，搞这个搞民主搞民生啊，搞这个民权，
这个是孙中山的一个这个革命，两个都对，但是呢，啊，都不完全。他在那个时代，在那个素质，在那个环境下，他是一个受到了社会背景、社会阶级斗争，他一个阶级的觉悟，啊，普遍跟对生产力这个对于这个社会主义的认知，对于三民主义的认知，对于现代文明、现代革命这个权力、这个政府的权力、社会发展的认知不同，那么需要既需要教育，又需要革命。孙中山最后说：“革命尚未成功，啊，同志仍需努力。”这个是完全对，也是对中国共产党来说，也是对美国民主党来说，都是一样的，都对。这个大家都就这个是一个普遍的真理，因为人呢、啊，这一辈子都需要不断的自强不息，都需要不断的学习和充实自己。我之所以能今天走到这里呢，就是因为我父亲呢，我在14岁的时候，父亲就给我，啊，看到北京看我，我的姑姑把我赶出家门，啊，我姑姑没有结婚，她实际上也是，这个感情生活上也很孤独的，啊，但是我们呢，啊，去帮助她去的时候呢，啊，她觉得我们那个这个培养我们呢，确实在我们身上也花了很大的心血，我不怪我姑姑，我觉得很感谢他，就是在我姑姑去世的这个，他后来这个进入了那个植物人的时候呢，是我，啊，是我到那个北京积水潭医院照顾他2个月，这个植物人，端屎端尿啊，啊，在那个那个在他送终的，是我给他我姑姑养老送终的。我女儿呢，曾经我姑姑摔了一跤，因为老的时候摔了一跤需要住院，是我女儿跑到积水潭医院，从深圳跑到积水潭医院，我女儿呢当时只有14岁，啊，就跑到这样去代表家人亲属去签字。我今天呢，中秋节呢，我要跟他跟我的家人呢，去归餐，我们在大家就一起要团圆，吃个团圆饭，我要就要讲这个事情，要跟我的孙子们讲我女儿是怎么样成长的，这个从14岁办的什么大事，她的爷爷就是她的我阿公啊，是在14岁的时候做了哪些事情啊，我对他们有哪些要求啊，有哪些希望啊，有哪些事情我今天晚上呢就要跟他们做一个啊交代，我也把它录像录下来，就像给党的做一个政治交代一样，我给自己的儿女呢也有一个政治一个托孤一个交代，对我女儿对我的外孙女啊都有分别的一个交代。我今天呢也是托孤，也是托党的孤，我也是把这个我的这个人生的最后的这个政治生命啊托付给那个中南海政治局，习近平还有这个啊李克强啊，这个汪洋啊，还有王岐山和我是同学，王沪宁我为什么有意见呢，王沪宁这个理论上呢是形而上学的一个代表，是王明路线的陈伯达路线的一个代表，我很希望他能够改正自己的这个错误，因为他的这个错误呢是我们党的一个绊脚石来的啊，这个极左路线，这个搞这个树立这个人治啊，这个事情不是要安逸奉承，这个不一定是好事，我倒觉得王沪宁应该和王岐山啊，那个包括栗战书的什么，然后呢，有时间，如果生命还有力量的话，是我们党的都是生命不息，奋斗不死，还应该到台湾，将来统一，下一步明年统一以后，到台湾去做这个社会教育调研，真正用于我们党的全党的力量做台湾问题的一个社会调研，把怎么样的接管这个台湾这个政权，怎么接管这个台湾这个到了这个民主发展到这种烂摊子的这个地步，我们怎么把这个力挽狂澜，就往狂澜一记道啊，扶大厦中华民国大厦之将倾，我们要集中我们党的力量、理论的力量，还有实践的这个各方面的地方经验，这是我今天要讲的一个重点。因为我们解放台湾很容易，几天只要武力一封台啊，军事演习
他因为现在我们现在已经有了充分理由了，解放台湾问题是现在我们现在是习近平必须二十大之前必须完成的一个任务，历史使命。你现在推三推四的话，你就不承认中国共产党二十大的以后再连任的国家主席，这个问题你首先你就会失职。你这个现在问题出来了，台湾政策法出来了，原来是你台湾关系法的时候，你解这个是邓小平提这个跟卡特说留下这个遗憾啊，但就是没有解决好中华民国的遗留问题。你今天到了解决中华民国遗留问题的时候了，今天我讲这个政治交代，就是我们找就是十八大、十九大都没解决，十四大以来，我就一直给党这个不断的写。党中央写信，我把这些文件都留着，我留着党中央有中央还有我的档案，全部的档案比我自己还强烈。我把这份档案留给谁？我留给我的这个家人，或者是留给共和党或者是留给米歇尔奥巴马，我让他们来研究中国这个历史，研究中国这个民主和集中是怎么样子就党内这个运作的模式有哪些细节问题这个研究的问题。因为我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案例，研究这个案例呢，就一个人可以改变世界，也可以改变中国，也可以改变未来，也可以改变美国。我这个案例就是很说明一个问题。所以呢，我今天也跟大这不是叛党这是科学的，在为了吸取教训。我们党为什么屡犯每次都是形而上学的左的错误，一次又一次。苏联党为什么走到灭亡那个地步习近平还说这个进步一人是男人，现在到了中共二十大，现在我们正在重蹈苏共二十大的覆辙。覆辙的最重要的前提就是你习近平本人就在重蹈这个戈尔巴乔夫这个覆辙，戈梅晓夫这个覆辙自己，因为你自己不知道，我们看你就是你现在的所作所为，就是搞的一个个人崇拜。但是你虽然带着很多的光环，带着四个阶段，你的理论上现在已经到了像毛泽东思想一样的一个程度，但是你搞的，你对于这个不同的意见，包括中基同志还有李克强同志的意见，你还是用任人唯亲，用你那个小圈子，你这个。这个是党性不强的表现，是一个党内的自由主义，这个是需要你将来做自我批评的时候，我劝你呢，这个时候解放台湾之后就做一届，就连任一届，你学一下美国这个开国元勋叫 George Washington 学习一下这个 George Washington 的这个急流勇退，学习一下那个范蠡啊。不要去学那个陶雪岩我们在这个理论，我们下来之后让别人去做，我们提提意见可以，不要让那以为就是凡是我说的话，不要让留下毛泽东和那个华国锋那样的一个意见，凡是我说过的需要执行，凡就是曹刿曹徐曹谁，这个不要搞那一套，就形而上学，要搞上。我为什么引进把米歇尔那个引进到中国来呢？因为米歇尔的功底法律的功底，他学法律呢，他比我们中国的那些搞法律的所有的人都强。米歇尔和奥巴马的理论呢，他的理论对中国的发展呢是有百利而无一害。当然他也说过一些对中国不好的，比如说中国人大家都到了美国的那个程度。那个世界就会爆炸了，但是现在我们就要培养中国人要一个人改变世界的人，就要培养这样的人。而中国现在呢，就培养的是绵羊，当然习近平培养就是一个听党的话，读毛主席的，做毛主席的好，就是党的好战士。但是你自己要有独立思考的能力嘛，这个是我今天呢一个要讲的这么一个话。没有别的选择，台湾关系法出来了，党的回答我已经在以前都说过了，
就采取我们 A 方案，不是采取一国两制的方案，不是采取一个中国原则的方案，就是解放台湾，时间、地点，这个叫发展之权操之在我则存，这是我叫成了操之在台湾人则亡。第二点，我希望大家知道一下，我这里就话里有话了，之战之地，台湾就是应许之地，台湾是联合国应许 promise 那个授权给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啊，让你收回台湾这个主权的，谁授的权啊？联合国2758号决议，联合国大会授权给你中华人民共和国，包括当时的那个乔冠华呀，那个吴建民啊，当时他们都在场。是说给你毛泽东的，说给你那个当时那个71年时候毛主席还在嘛，周恩来的，但是你们不知道，啊，是授权给你，你不知道你是代表台湾人民的，代表中华民国的政府，唯一政府，他们不是政府，他们是省政府，啊，这个是应许之地，应许之人。那么什么是呢？中国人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就是代表中国，就台湾的中国人的。可以留下，那么人呢？他有一个，人呢有两面性，人呢他可以不承认你他是中国人，这个是他的选择权，他的政治眼光。那么我们可以把他送到美国去啊，美国的台湾关系法，他就是把台湾人这个中华民国人，台湾当地台湾与人民，美国人民与台湾人民的这个民间关系啊，民间关系就是要解决你台湾人不就是你不是台湾人的。不是中国人的台湾人去美国的问题啊，那么不是那个中国国民党人那个主席朱立伦说 We are here, we are back 啊，那个江启臣他也是说亲美啊，美有台有日合中，那么就他这合中是什么意思呢？我不愿意赚你的钱，我和美国是亲爸爸，我和日本呢是亲，是娘家人。对吧？是我们是原来是日本的殖民地，王明，我跟你中国是什么敌我关系，农夫与蛇的关系。所以我这个就说是大白话啊，你这个除了这么一个亲戚，那这个中华民族的外人，你不能在那，就是已经到了这个程度了。我们不能像朱凤莲一样的，是干你呢？是干你什么呢？什么是干你？什么是学农业学？什么功夫大家一起赚这外国人的钱？这连连的，就是忽悠你呢。这叫骗你呢，是他可以骗一时骗所有的人，但不能骗永远骗所有的人啊。这个叫做之战之地，战之地，台湾就是之战之地。之战之时，我就说了，10月10号，辛亥革命南昌起义之日，就是解放台湾之时。那么呢，则可以千里而会战，但是你还要提前呢，你前列腺在干什么？台湾关系，台湾政策法一出台，我们就应该当机立断地做出一个反应来。你反应是一套啊，出台一套政策，通知我们要解放台湾了，就通知你撤侨，撤侨撤资，包括台积电啊，愿意走的就走，我们不拦阻啊，这个选择是在你们这，要因为告诉大家，我们要这样子避免这个损失。避免台湾人民的损失，啊，避免美国的利益的损失，避免外商的损失，就是告诉我们，现在就告诉我们，啊，或者告诉我们辛亥革命之日，是吧？就辛亥革命之日就双十节，我们就要开始采取解放台湾的军事行动了，这叫非战争军事行动之日，这叫之战之日，则可以千里而会战，你出师有名了，同时也叫你把这个事情的。舆论都做好了，你从现在起，这么就从今天起，不是从今天，只要他宣布台湾政策法一出台，那么我们就像宣布那个佩洛西到台湾访问的，我们这个反应就出来了。我们什么反应呢？就是要解放台湾，这就是我们正常的反应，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主席、中央军委主席、中国共产党主席、党指挥枪的主席，你。习近平，你不发号施令，我就舍得一身剐，敢把皇帝拉下马。你就
当官不为民做主，不如回家卖红薯。习近平，你说敢就是这个救一人是难儿啊？你如果中国人没有一个人敢于出来解放台湾的，那么中国人民就是一个就是会就是现在就是苏联共产党。那你那个习近平就是赫鲁晓夫、巴尔康、戈尔巴乔夫。善战者，求之于事，不责于人。我是吧？故能择人而任事。我不责怪习近平同志，我也不责怪毛泽东同志啊，因为当时的条件只能在这个程度啊。你当时的中国共产党的这个理论水平，当时就不高嘛。那个刘少奇，那个宋亮同志问，就说我们党在理论上的这个知识是不足。就是说还不够，我们完全学习苏联那一套呢，实际上我们犯了形而上学的错误，结果历史表明我们错了。求之于事，现在事是什么事呢？就是三国鼎立，中国、俄罗斯、美国这个三个大国，这个是有三角的，分久必合，合久必分的一个事。这个大事呢，不是百年大事，千年大事啊！我们要把这个掌握这个是吧？我们跟俄罗斯有矛盾没有？有矛盾。那个中华民国的土地，领土主权就是矛盾。有没有合作的地方？有大量的合作的地方。跟美国有没有合作的地方？大量的合作的地方。你将来贡献美国，他搞芯片，我们不搞芯片吗？我们搞基础建设，可不可以帮他？怎么能不帮呢？美国基础建设，你不帮，就是因为你能够参与美国共同建设美国家园，你才能显示让美国人民了解中国人民的这个。人类命运共同体的思想，才能认你，因为美国这个地方是印第安人的那个原住民呢、啊，印第安人就是你中国人的印第安人呐、啊，英朝的地方啊，英朝的安阳人呐、啊。美国就是中国的祖国嘛，就像那个他就美国人对这叫清教徒，中国那个是东渡扶桑是怎么来的？东渡扶桑就是。西游嘛，打败了之后嘛，这个炎帝黄帝中原大战打败之后，就从这边到了美洲来嘛，这美洲一大片都是中国的原住民嘛。所以说，不责于人，我们不责备哪个个人的官，那个什么，毛泽东的错误，全党都有错，全党都有责任。邓小平那个责任，我也有责任。当时我在1974年，他是一九。他是我写信之后出来的，我父亲1973年给毛泽东写，给党中央写信，我是1974年大年初一给毛泽东写信，毛泽东后来就发动批林批孔运动嘛，就是解放思想嘛，然后才这个批林批孔运动后期才4月份5月份，当时四人帮时候把我考察我的时候，把习近平解放了，把邓小平。从那个哪，因为邓小平写信要求工作嘛，所以我在邓小平出山之前，给毛泽东写的信，当时我26岁，怎么能用一个26岁的人呢？那不是开玩笑，潜能勿用，啊！所以我父亲讲的，在14岁给我讲的话，在二十四岁、26岁的时候应用潜能勿用，我一直咬着这个劲儿，啊！所以我感谢我父亲。今天也是我感谢我父亲的日子，啊，当然我弟弟，我也想怀念我弟弟，我弟弟是叫李东，他是1969年下乡，1969年9月9号，因为那个去那个从回家了以后呢，拿这个无线电，做这个无线电那个半导体那个线路图，然后他回到生产队金山公社金山镇，啊，生产队地址是哪我不知道。然后呢，他那个在那个谭家坝车站，想要搭那个川粮啊，四川粮食局那个运粮那个车，他是招手拦车，希望能够搭一节，能走一节路，结果那个车把他压死。后来打官司，因为当时我父亲正在那个清理阶级六一啊三反运动。那时候还没有解放出来，啊，就按照阶级敌人那种，那时候什么都那个判刑都是按照出身来判的，
就是你这个基督板块右啊这样的分子啊，这个牛鬼蛇神分子啊，这个牛崽子，赔了150块人民币，就判刑啊，就赔了就罚款了这个粮食局赔款了150块人民币。这个事情就是历史啊，造成了很多的不公平，就毛泽东的文化大革命给人就把那个思想就弄混乱了，法治不像法治啊，就到了那个程度啊，所以呢，这个时候法治我希望呢，啊，你说我是吴三桂也好啊，引狼入室也好啊，那个，但是我觉得中国需要一个跨文化的一个交流，需要美国人，不是需要你自己培养不出来，像米歇尔奥巴马这个和奥巴马这样的人才，我们中国培养不出来，啊，世世代的这个这样子，这就是我给中央提的四点要求啊，一个是这个针对这个对策，一个是发展之前，我再重申一遍，啊，我就结束今天，第一个呢，发展之前，操之在我，则存。操之在台湾人手里则亡，这是第一条，要以我为主，这治理台湾将来是以中国中央人民政府啊，中国共产党为主。第二个，这个解放战争啊，这个怎么来处理这个问题呢？解放台湾的问题的步骤怎么呢？知战知地，这《孙子兵法》当中呢，那个《虚实篇》，知战知时日，则可以千里而过会战，这个就是。你们去研究一个战略方案来，拿出上中下三策啊，第一方案、第三方案、第七八个方案啊，怎么样的？如果怎么样制裁怎么办？围堵怎么办啊？我相信打这个仗是这个囊中啊，这个家中这个囊中取物，如囊解放台湾如囊中取物啊，这个是呢不打不行，灰尘不打呢，哨子不到，灰尘照例不自己跑的。打怎么打呢？善战者求之于事，不责于人，故能择人而任事。就选将，谁带兵去打，怎么样的配合，就考验我们就时候到了。这个打山甘岭也好，是打那个什么湖也好啊，就我们怎么去打这个事情，我就不再说外行话了，对不对？有学术有专攻，我的牙掉了，我真想回去，这些话我是想到中秋节回去和党中央面对面来谈这个问题的。但是我原来想争取那个佩洛西啊一起回国啊，我就成了吴三桂了。但是呢我也没有争取到，我把我自己呢啊这我也没这个能力，但是我是尽了力了。我是从8月19号每天晚上啊，呕心沥血，在半夜里做的这个，有一个叫夜半歌声嘛，我是夜半直播，啊，夜半直播，天方夜谭嘛，啊，我做了15个，19号到的是做了10个嘛，10个之后我看了不见效果，但是你说不见效果也有效果，佩洛西他认知了我是什么人了，通过这个行动。我的天方夜谭，佩洛西把我是佩洛西的第一个特级粉丝，还给我这么一个授名，我将来呢还要和佩洛西打交道。佩洛西因为我要2022年到2024年我要解决 Baltimore， 他就是马里兰这个 Baltimore City 啊，就是一个港口城市，我要解决 Baltimore 和上海港和蛇口港这个合作，经济合作。共同开发营销这个城市的一个营销问题，我要跟佩洛西呢，那就是一个我的一个贵人了，他就变成我在治理美国的时候，他是有他这个资源呢，我就可以节省我很多的这个能量，我就可以站在巨人的肩膀上干更多的事情。所以呢，这个就是我的第三个，善战者求之于事。我呢认识了，通过这个时间呢，我认识了交上了这么一个贵人，佩洛西这么一个朋友。最后呢，我希望这个战斗出师有名，啊，这个要记住诸葛亮的一个武侯祠里的一句话，啊，自古之兵非好战，
能攻心则反撤自消，不审视则宽严节物，后来之属要须知。那么谋定而后动，你现在要大家要像紧锣密鼓的准备打仗，打得一拳开，才有免得摆拳来。现在一个就叫备战备荒没人民，就是要打仗，先计而后动，知胜而后战，这是最后一句话。愚公移山下定决心不怕牺牲，这句话呢，下定决心不怕牺牲，排除万难去争取胜利。谢谢大家，祝贺人民解放军雄赳赳气昂昂，跨过台湾海峡，收复人民解放军占领台湾。谢谢，谢谢习近平同志尽管我忠言逆耳良药苦口我支持你连任，但是你必须先把台湾问题解决了。台湾问题不解决，二十大就是空谈，毫无意义。你能坐得住二十大的就十月十五号，你能坐得住在那里谈台湾问题？你开玩笑呢吗？那么大的事情，出了这么大的事情，把台湾变成准国家了，你都能坐得住？你中国共产党，你还有没有点良心了？你还有是不是做领导能够领导中国人民能够解放出完成统一祖国的大业？所以这个问题坏，我不是激将法啊，这个起码一个公民意识你要有啊。共产党、中国人民解放军起码要有啊，不是一个是男儿，你起码要有一个男儿嘛。你习近平起码你要当个男儿嘛，当个男子汉嘛。这个，因为我相信你，我们是同志，所以我才跟你说。同在相知习近平，这个我再给你看一下啊，这个我刚才就说了一遍，这个是我给奥巴马和米歇尔奥巴马那个写的，送了一个今天中秋节这个刚才那个一个帖子，明修栈道，暗度陈仓，高山仰止，海纳百川，这个给米歇尔奥巴马。今年是中秋节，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下面就不说了，这后面就顺利着。月有阴晴阳缺，人有悲欢离合，此事古难全啊！但愿人长久，千里共婵娟。人各个阶段呢，就要进行不断的调整。现在奥巴马呢，现在退休，这个现在已经不再作为一个人不能，就像米歇尔说话，人不能一直走在最高峰嘛。那么现在能够退，能上能下。共产党就应该有这个能上能下的一个基础啊。那么你现在下来，那个搞教育，不要去经商。奥巴马，你不要去搞像那个特朗普去赚大钱。你教育人，这个人是最大的生产力，是第一生产力。你培养个千百万美国人，培养千百万个中国人具有这个国际化眼光的中国人，这是你最大的资产，这是你最大的遗产。你还比我年轻，你还有就是说我相信那个米歇尔奥巴马母仪天下，那个姿态那个胸怀那个语言一流，中国培养不出来这样的，找不出来这样的教授，自己也培养不出来这个。然后呢，这个利在一身勿谋也，这是我对你奥巴马是吧，不要去想自己一生能做什么，要想做大事，要把那个全世界人民能够互相交流，这个和谐这个大事，融合发展这样，利在天下者谋之，这是我对你奥巴马的一个希望，利在一时，你一时的那个一时的得计我们最近总统这期间没一时得利，要不要去想，利在万事，要谋万事，谋大事，谋事在人。我呢，就是我们在想，不管是你奥巴马也好。我们在想的就是给中国人民也好，给美国人民也好，因为他们给未来的年轻人，他们给他们指条一条路，让他们知道永不放弃这个中美合作的一个梦想，永不放弃呢能够自己呢一个人也能一个人的力量也能改变世界人呢有于处于患难的时候困难中只有一个方法。我们现在呢虽然处于逆境，现在
不是你看党奥巴马和民主党和共和党在那搞那个这你死我活的斗争嘛，这个是处在这个时候呢，一般我们呢就是要把我们看法跟他们不一样，我们把自己的方法提出来，你听也好，不听也好，过往言之，过往言之，我是对的是未来的孩子说的，我为了未来的朋友，相信我的朋友说的，是社会实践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也是我们历史呢，人总是要历史来给做自己做结论的。我也是，我能够做什么，我不能做什么。75年了，我75岁了，我不能够去经商，我也不能够去从政，这就是我对我自己一个评价。我就在我这个屋子里边，我离这养老送终也不远，但是我能够全身天下事，我能有你奥巴马这样的朋友，有你习近平这样的朋友，有你这个拜登这样的朋友，包括现在佩洛西这样的朋友。我在这个屋子里头，我们能够隔空说话，这就是多大，对吧？有朋自远方来，不亦乐乎啊！三人行，则必有我师，这个叫做"学而时习之，不亦乐乎"。你看我这说话这漏牙，牙这个漏，就缺了3个牙。我就希望呢，能够有个机会就回去就补补牙。谢谢大家啊！